鱼叫你钓差不多。它有领地意识，但是你要知道，你今天下午6点钟打我，明天下午6点钟打我，后天下午6点钟打我，这是一个什么行为啊？这个就是一种，吃食行为习惯的养成、对，驯化、条件反射啊，它就会随着你打窝次数的增加，这个鱼的行为习惯会慢慢的改到夜间来吃饵。所以说你第二天再来钓它不上。所以说这里面的鱼都让人养成夜吃的习惯。这没有，我只是我为什么说我今天不想在这个地方钓呢？其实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没办法，你知道，你在这地方就对了。如果你换个地方，我粉丝肯定不愿意，说你那天钓了10几条，来今天钓了1条，我看你怎么解释。我解释不了，其实你说这我能不能解释？我给他解释就很简单，就是这个地方的鱼，因为原地放鱼这种行为，鱼是具有群体行为的。我之前做过测试，确实是你把鱼带走。它因为它个体不是特别大，它这个鲤鱼很会把这鱼带走，但是你像鲫鱼啊，它就不一样。鲫鱼它的活动范围非常小，它就在那一片儿，它即便是有几个鱼受伤之后，只会这个鱼远离，其他的鱼不会。远离之后，它很快就会又进窝，跟那个大部队放一起。对，它又跟大部队回来了。对。但是这个鲤鱼相对个体比较大，它的群体之间的这个相互作用啊，它就要比鲫鱼大的要强得多。鲤鱼太精了。我们也不是说偏向于谁赢谁输，就是说哪种方式更适合。对。东西这也是我一直在跟大家宣传的一种就是垂钓思想，就是哪一种方法，哪一种钓法适合上鱼，我们就用哪一种钓法，不要拘泥。大家可能你可能不太玩滑漂是吧？我怎么不玩啊？那一堆啊，你也有没人赞助。像我台钓长竿短线，金漂、立漂、古麦、滑漂。海竿、串钩、筏竿，我全部都玩。我的目的就一个，上鱼万岁！不要拘泥于某一种钓法，或者说某一种工具。你今天对我最大的一个启发就是说了那句话。哪句话？把鱼养成了夜间吃食的习惯。啊，这个只有高手才能听得懂的。这个东西你就像。养殖塘这种喂养的时间段一样，你要把这个时间段改了。对。那这个鱼，这附近的鱼，起码这附近的鱼，都会随着改变。都会随着改变。